我把家里冰箱里的肉啊、海鲜啊拿去我妈那边，今天晚上给她吃掉，因为明天要出门了嘛。然后今天4点多要接贝贝回来，她不是有几声咳嗽嘛？我想带她去看一下，然后这样我出门也就安心一点。看一下，这些全部要寄，就是袋子全部拿出来，哎，就这样。哎，对，这个袋子就单独的啊，刚好一箱子。哦，单子给我吧。我帮你还是吧？我把所有的菜啊，今天晚上去老妈那边吃，不是这都去不了了吗？那我们就今天去，反正到时候要接贝贝的呀。这个是我舅舅自己买的礼盒，然后我们这边来装的袜子，他到时候要送礼的吧？这个礼盒买的很漂亮哎，你看，我们的袜子独立包的装里面，这个礼盒是不是很漂亮？我们家是没有礼盒的啊，然后我这个给他带过去了。哎，我要这个回头问一下我舅舅，他这个哪里买的礼盒？你说我搞几个礼盒来，是不是也挺好的？我感觉一要出门，我好像事情特别多。我感觉这个也要提前给他安排好，那个也要提前安排好。05磅这个是不是啊？哎，这整5都有人出的呀？我给他拿进去，人也叫不动。柿子好漂亮啊！没人啊。这个柿子美不美？这个叶子，你看下面的叶子都没有啦。哎呀，这也太好看了，漂亮！门前一大景观呢。菊菊哎，没人。然后拿了几盒银耳来，我这个舅舅他是喜欢喝银耳，我妈也经常拿来。我有时候没时间来，我妈就拿一些银耳来。妈，那你说什么啊？下雨天晒衣服啊？啊，爸爸呢？爸爸错客出啊？我娘不饭菜都得来吃狗，我狗就没多个日子1号请你。哎呀，这个鸟又开始来吃了。哎呀，爸爸离尾啊，好可可，在这边又有鸟被吃掉了一点哈，那这个应该是还能吃。可接了，哎妈呀，接了啥子东西啊？还给亚洲冠军榜了？这工艺品。吃了点早饭、午饭都没怎么吃，泡点银耳，然后我想做点包子起来。那个青菜地里的菜啊，感觉长势很喜人的，做点青菜包起来。我等一下要去摘青菜，明后天小朋友的早餐不就有着落了吗？青菜包，这个只有温水，反正冷热水都是可以的。我问我妈这个香菇放哪了？青菜香菇包呀，香菇要泡一点起来，找不着。这个东西我是真找不到的，放哪里？你那把啥子东西啊？哦，爸爸让没嘛？哦。好，我听着的爸爸长相又蛮娘的好像。跟啥子啊？包嫩的是啊？妈妈，我鱼都没吃啊。我妈说我爸衣服都找不出一件，我爸说我穿都穿不完。我都是包的衫子吃，包的真的是搞笑。我妈说真的衣服都找不出来穿一件了。我爸说不要买，我穿都穿不完。等我车动车不光。家里没吃完的水果，热情果还有几个，这个是人参果。其实我本来打算包萝卜丝饺子或者是萝卜丝包子的，但是萝卜丝炒过，它不是要给它稍微冻住嘛才好包，所以我打算包青菜包的。这青菜太好了吧，真的是地里摘了直接就去炒馅。
你们有没有听见在叫什么？那有辆车过来了，卖海鲜。好了，留下最嫩的。哎，人这边大白菜下面我都能躲得下去的，好大，底下没用的叶子给它掰了。嫩啊，这个声音。那边的鸡它又看着眼馋死了。那是猫还是兔子啊？猫啊？咋那边猫都跑进去了？我爸是会发现美的。你看这么一根木条给他找来做拐杖当艺术品，没人用，他就是喜欢捡来。啊，大的也是藤啊，我以为是木头。结到时候吧。大藤加小藤缠在一起了，很难得，这根好。我把青菜切好来。面粉不够了，猪油放一点。撒点盐，稍微腌制一下，很快就出水了。这才多少时间啊！香菇，这么多水，放点松鲜鲜吧，蚝油，一定要五香粉，来勺猪油。我这个手比我的脸都要干净。盐就不加了，因为刚才青菜杀水的时候已经用过盐了。哎，真是的，就是这个味。放点五香粉，香，也可以再放点芝麻香油的嘛。一脸盆青菜就弄出来这么点香。好，吃的新鲜，蒸几根香肠吃吧。这个是他们那边刷视频刷到的梅干菜香肠，哎，真的是我都忍不住了。哎呀妈呀！再来一包，里面的梅干菜看到了吗？我没吃过，但是我要尝一下好不好吃，感觉是加了梅干菜的都很好吃。15分钟，这个是家里我焯过水的牛肉，然后直接放冰箱了。今天五香牛肉烧掉好了。牛肉炒香，加一点大料，来点五香粉、生抽、点老抽，加热水。好嘞！哇耶！哇，爆汁流油了，你看看。太香了！再拿个小碗。谁发明的？干菜肉肠，好吃，叫我爸妈来吃。真香。麻快啲，你想打嚟食條佢。够好吃。葛街干菜肉香肠。我直接吃2根有点咸了。下饭吃下粥。炒菜吃也好吃哦。
这个线塞的好多啊。从外面买的青菜包能有我的线多吗？啊，这个就要一点点好了。我这个竟然拿捏的刚刚好，看到了没？一点都不浪费，面粉也没得多嘛，线也没得多。哎呀，蒸不下，锅也蒸不下。漂亮吗？几个？我没有数哎，数一下，来你们数一下，我没数啊，几个？好了，等它2次发好再蒸吧。行，对啊，我们先去看一下，好的啊，跟王老师拜拜。拜拜。对，咳嗽啊。来，妈妈抱，妈妈抱，给妈妈手机拿着，来，1、2、3。我们要去看一下啊，不然妈妈出门前不放心的。再等一会儿我们就蒸包子吃了啊，这个是你喜欢吃的啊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像百香果，这个点去也是急诊，让我们饭吃好去啊。爸爸也来了，我们一起跟你去医院，等一下啊。肚子饿不了是吧？今天学校里咳的多不多？啊？那你老师怎么会给我们打电话呢？假装咳嗽吧，你早点说。还要吗？不了啊，那我们等一下吃饭吧。牛肉汤汁收一收，不收的话，你看这个1碗牛肉卤面是不是多少好吃啊？卤牛肉面。吃饭喽！这个蟹也是舟山小姐妹寄来的。我们咳嗽喝点营养啊。螃蟹不能吃啊。螃蟹是不能吃的啊。我们营养今天喝一点好了。它这个营养真的是晶莹剔透的，泡泡就泡出胶了呢。你也等着吃包子啊？冬吃萝卜，对不对？那个是雪梨，梨。哎呀，哇塞！看我的包子，你看这个汤汁啊，青菜包的汤汁，你看蓬松又暄软的青菜包，来喽！怎么样？我烫的呀，哥们，来，这个真的是铁砂掌了。贝贝，妈妈给你留了一个小包包，快点，小包子，快来。明天早餐留着。贝贝啊，拿，妈妈给你做的小包子呢。哎，青菜绿不绿？很蓬松，很暄软。明天早餐1人1杯营养，1人1个包子。青菜香菇。爸爸，我糖啊发饿个。一堆糖啊发饿个。控糖。妈妈特意给你做了一个小包子。